那个门儿，人家开不开个门儿就是开我们脑袋刺进去。开这门是干嘛？出不来了，我也不知道干嘛用的，是不是开？检查一下。检查一下。你看你对面的。对啊，轮渡到岗了，看，轮渡到岗。待会儿没拍你呢。拍我啊？还拍我？还关了你那个。没事，二姐，哎，你干嘛呢？气度的。住哪里？住扬州镇江。在什么？他们应该叫镇阳路的气度。我手上还有鸟呢。哪儿的鸟？你现在在什么河上？我在长江河上。来，到那边点儿。看后边的船又来了，3016又来了。